第一个跟大家分享就是，因为大家都听我创作了很多歌嘛，流行音乐，可能大家媒体上常见的一个词汇，可能是所谓的中国风，就是说大家在讨论啊，谁写的什么什么中国风很像我的风格，或者我最近有什么中国风的代表作。纵使我歌词创作的一个作品的累积可能三四百首，那所谓中国风类型的可能就只有六七十首，那如果六五三十的话，可能占了六分之一，也就是说有六分之五都不是所谓中国风的创作，可能像倒带啊，什么说好的幸福呢，什么亲爱的那不是爱情，然后其实很多什么止战之殇啊，最后的战役啊，可是那些歌不会被拿来讨论，因为那些流行音乐的歌词，它的一个属性跟它的一个类别，感觉上不是那么特别，好像没有意义归纳为一个属性去单独的讨论它的必要性。那之前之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现象，是因为所谓中国风的歌词创作，它有一种文化的底蕴在，然后它歌词的遣词用语有文字的张力，你旋律抽走之后，文字有单独阅读的一个乐趣或者是美感，那它可以被讨论，甚至于变成考试的考题，然后甚至于变成课文。之所以如此，是因为这样，否则一般流行音乐的歌词，讲情歌的、讲爱情的、讲暧昧的、讲第三者恋爱的，其实大家都会写。那大家都会写，或者是普遍来讲，大家都有作品代表的话，你不容易被归类，你不容易被等于，比如说方文山的作品，然后可能等于中国风，然后中国风可能等于文化底蕴，你不容易被等于。那不容易被等于的话，你的文化、你的作品的识别度相对来讲比较低，你就不容易被人家记住你这个人。就是说，其实歌词创作，如果你把它当作一个个人品牌去经营的话，如果在座底下有些有兴趣的同学或朋友，你可能要试图创作一种类型，就让人家去记住你，或者把这种类型等于你，那你的作品就有识别度了。某种程度，你就是一种品牌效应了。有点像可能这个人拍纪录片，然后可能用粗粒子啊，用摇晃感去拍纪录片，那以后人家要拍这样子类型的东西，会想到这个人。或这个人擅长用长镜头，然后固定的位置去拍讲故事哦，人家这样子的影像风格就会想到这个人，很像侯孝贤那种长镜头的，他比较少剪接或跳跃的那种敬畏的一个剪接的方式。就这个是一开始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说其实不只是歌词吧，因为歌词创作只是文学创作一种载体，所以载体是有各种可能，比如说小说是一种载体。散文、诗词都是，那可能像你，就算你对文字创作有兴趣，你也可以塑造出一种个人的风格。那所以风格就很难拿捏啊，因为这风格这两个字很抽象。那什么叫风格？你不好去定义它。那如果要具象一点来讲的话，就像中国风这样的创作，其实它就很好被归类，所以媒体就很好去讨论它。